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欢迎大家来到超能自然实验室。我们将要为大家讲解10种大自然中常见的自然现象，并且分析这些现象的由来。今天我们要讲解的是月全食。我们在晚上赏月的时候，有没有看到过这样的现象呢？圆圆的月亮突然被一片黑影遮住，就像是被天上的大狼狗吃掉了一口一样，然后月亮被越吃越小，到最后圆圆的月亮完全不见了。就在我们焦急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，月亮像是调皮的孩子又慢慢出现了。看完之后，是不是觉得特别好奇呀？刚才的月亮为什么突然没了？真的是有天狗把它吃掉了吗？接下来就让我们带着问题一探究竟吧。其实天上并没有天狗，也没有什么东西能把我们的月亮吃掉。我们看到月亮一点点消失的现象叫做月全食，这是一种特殊的天文现象。我们在同一地区看到月全食的时间大概要间隔3年左右，而我们中国境内下次看到月全食的时间是2021年5月26日的晚上。当月全食发生时，通常会持续3个小时左右，但是月亮完全消失的时间却不一样，短的可能只有10几分钟，最长的有100多分钟。小朋友们，那你们知道月亮是怎样消失的吗？接下来我们就用手绘的方式来一起探究月全食是怎么样发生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先画出来3个大小不一样的圆形。最大的呢是太阳，我们涂上红色。中间这个是地球，我们画上陆地和海洋。最小的呢是月球，我们涂上黄色。那大家看，我们的月亮之所以会亮，是因为它反射了来自太阳的光线。而且呢，地球和月亮是一直在转动着的，地球围绕着太阳转，同时呢，月亮也一直围绕着地球转。有一天呢，月亮慢慢转到了地球的后面，这个时候，太阳、地球和月亮就会连成一条线。因为地球比月亮要大很多，所以地球就会把照向月亮的太阳光给慢慢遮挡住。这个时候呢，月亮就一点一点地躲到了地球的影子里。这就是我们看到的月全食了。看到这儿，大家明白月全食是怎样产生的了吧？原来月全食就是当月亮慢慢转到地球后面时，照向月亮的光芒被地球慢慢遮住的过程，是不是感觉特别有意思？在这里，我还要告诉你一个小秘密，除了月亮，太阳也有失去光芒的时候哦，也就是日全食。那日全食又是怎么发生的呢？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吧。刚才我们说，当月亮转到地球影子里的时候，我们会在夜晚看到月全食。月亮是非常调皮的，有时候它还会转到太阳和地球的中间，挡住照向地球的阳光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在地球上就会看到太阳被月亮一点点地遮住，最后成为一个黑影。这种现象就是日全食。由于月亮要比太阳小很多，它不能完全遮挡住太阳光，所以我们会在黑影的外面看到一圈金光。
不过小朋友们，你知道吗？当日全食发生时，不是地球上每个人都能看到的，只有站在月亮影子里的人才能看到，并且日全食持续的时间要比月全食短很多，最长也就几分钟。在这里提醒大家哦，如果我们有机会观测日全食的话，一定要佩戴黑色的墨镜，或者是专门观测日全食的眼镜。不然，当太阳从黑影里出来的时候，光线突然增强，会对我们的眼睛产生伤害。那我们什么时候可以看到日全食呢？日全食在全球范围内大约1年半出现一次，但它在同一地区发生的时间和地点不太固定。根据科学家推测，我们中国境内下一次看到日全食的时间是2034年3月20日。现在大家知道了什么时候会发生日全食和月全食，是不是都很期待呀？不过发生日全食或月全食的时候，天空的景象会和平时不太一样，这对我们的生活会不会有影响呢？其实大家不用担心，如果发生月全食，那它对我们地球上的生活几乎没有影响。不过它会影响围绕月球转动的人造月球卫星，因为人造卫星大部分都是通过太阳光来发电的。如果地球把照向月亮的阳光挡住了，那围绕月球转动的人造卫星无法吸收到太阳光，也就没有办法发电了。虽然月全食不会影响到我们地球上的生活，但是它的好兄弟日全食却会对我们的生活产生影响。当日全食发生时，当地的温度通常会在很短的时间内下降20度左右，我们能够明显感受到。不过等日全食结束之后，温度会再次恢复。除此之外，日全食还可以让我们的天文学家有机会研究太阳周边的天体。因为平时太阳很亮，它的亮度会淹没掉它周围的其他天体，不容易被观测到。小朋友们，看完今天的课程，你是不是对月全食和日全食非常感兴趣呢？其实我们在家里就可以模拟月全食和日全食哦。那我们该怎么做呢？我们要准备一些小道具，分别是泡沫球、颜料、画笔和铁丝，还有最重要的手电筒。首先，我们给泡沫球涂上颜料，涂成地球和月球的样子，然后用铁丝把它们串联在一起，这样就可以模拟月球围绕地球转动了。接下来，我们把灯关掉，用手电筒来当太阳，并让太阳光照向地球和月亮。现在我们慢慢转动铁丝，大家看，当月球转到地球影子里的时候，月球就慢慢看不到了，就好像被吃掉一样。这就是月全食，是不是很有趣？现在我们再来看看日全食小实验，我们还是用刚才的地球和月球，只不过这次是月球要转到地球和太阳的中间。我们可以调整下太阳的位置，让它正对着我们。当月球转到地球和太阳中间的时候，月球会慢慢挡住太阳光，就好像太阳被吃掉一样。因为月球要比太阳小，所以它不会完全挡住太阳。我们会在黑影的外面看到一圈金边儿，那是太阳发出来的光，是不是很神奇？那这就是日全食的实验了。好了，
今天我们的课程就到这里啦。今天我们了解了月全食和日全食两种奇特的天文现象，知道了月全食的产生是因为地球遮挡住了太阳照向月亮的光线，日全食的产生是因为月亮遮住了太阳照向地球的光线。除了这些，我们还知道了月全食发生时不会对我们的生活产生太大的影响，但它会影响太空中人造月球卫星的发电。而日全食虽然会影响到我们的生活，让气温在短时间内下降20度，但它却为科学家研究太空提供了帮助。小朋友们，这些神奇的天文现象是不是很有趣呢？快把这些神奇的现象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吧。下一集我们要讲的是关于火烧云的知识，我们不见不散哦。